3月7号，拥有100万粉丝的网红博主李某博，因为无证驾驶摩托车被行政拘留15天。要知道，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因为无证驾驶被刑拘了。这不仅仅是无证驾驶的事儿啊！在3月7号，海口交警接到群众举报，还附带了视频提供的锁证。视频当中呢，这位李某博开着一辆大排量的摩托车，并且没有佩戴安全头盔，旁边就是行驶的车辆。但是我们在视频当中也看到了，他在驾驶摩托车的过程当中，是直接在大马路上就用翘车头、急刹车这样的方式来炫耀自己的车技，在正常行驶的马路上飙车炫技，想想我们就觉得后怕。海口交警呢，迅速锁定了违法驾驶人以及车辆。经过调查呀，驾驶人李某博今年25岁，是某短视频平台的网红博主，多次发布骑行摩托车视频，拥有粉丝量是达到了130多万。3月6号下午5点多钟的时候，李某博在驾驶证已经被吊销的情况之下，依然驾驶摩托车炫技。李某博自己说了，他说当时只是要帮朋友调试一下摩托车这个测试，但是呢，不戴安全头盔，无证驾驶，帮人在马路上花式试车，你觉得真的靠谱吗？当事人已经承认是无证驾驶，同时这个海口市内因为有禁摩区，违反禁令指示标志，同时在驾驶摩托车时未佩戴安全头盔，3项行为合并处罚，罚款1650元，行政拘留15天。出来之后继续学习驾照，拿到驾照之后再开车，不再骑摩托车了。经过进一步的核实呢，李某博的危险驾驶远不止这一起。2017年，他就因骑摩托车追高铁而走红。2019年，因涉嫌危险驾驶被判缓刑，并被吊销驾照。甚至呢，就在这次无证驾驶的1个月之前，今年的2月6号，他就因为无证驾驶摩托车被三亚警方行政拘留过。除了行政拘留15天之外，当时三亚交警还依据相关法规对他处以1550元的罚款，并且通报了他所在的短视频平台主体公司，对他做进一步处理。有律师表示呢，李某博坐拥100万粉丝，属于公众人物，其负面违规行为呢，会给粉丝群体，特别是青少年群体带来不良影响。平台呢，已经对李某博进行一定的惩处。马路上炫技啊，到底是玩车呢，还是玩命呢？一切酷炫和自由都要建立在自己和他人的安全之上，否则得意的炫耀只会变成危险的信号。